由法日美食翻译家团队史无前例的串联全台湾北中南七十间超人气甜点店，在儿童节假期推出甜点手作童话节，邀请店家特别制作工艺限定甜点。而屏东市这间甜点店也响应活动，推出小太阳甜点。那我们这次主要是推出这个小太阳，那表示它是有一股热情、正面积极的象征。那我们里面是用柠檬馅，然后外面是乳酪，然后下面有椰子饼干，然后最下面还有我们的塔皮，所以吃起来就蛮香的。那其实我觉得说酸酸甜甜的，就像让人家就是感到夏天。那夏天其实我觉得说让就是大家心情就会很愉快这样。顾客直接将100元投入捐款箱，就能得到一份小太阳公益甜点。不论是为了响应公益，还是觉得甜点看起来很可口，今天活动一推出，就吸引许多民众参与。吃甜点还可以帮助到其他人，就是这样不错。就觉得蛋糕很可爱，然后而且也应该蛮好吃的，然后又可以帮助别人，很不错的想法。对，我觉得这个活动不错，可以让我们看得到他们的需求。那我们主要是由立新基金会这边，然后跟法日翻译美食家一起合作的活动，就是关怀小朋友。那我们就是他就是响应全台湾的甜点店，那我们就是选一个甜点，然后以100块的价格就是分享给大家这样子。然后可是那100块不是给我们店家，是直接丢入我们的爱心零钱桶这样子。业者林雅曼表示，小太阳公益甜点于清明儿童节5天连假期间推出，每日限量20份。活动结束后，将把民众的爱心捐款全数捐给财团法人罕见疾病基金会及中华民国儿童癌症基金会，用来关怀病童，邀请民众共同来做公益，帮助更多台湾角落的孩子，同时也过一个有意义的儿童节。屏东新闻张如韵、魏德伟采访报道。